阳光明媚，保护大自然，享受大自然。春几至，草长莺飞之时，让我们尽情享受大自然的赠送。去皮的西红柿块，鸡蛋液，葱辣椒，小火，油温三成热下入鸡蛋液，煎至一面金黄翻面，炒成鸡蛋块盛出备用，加入葱辣椒炒香，下入西红柿块炒出沙，两克鸡精，两克盐，下入鸡蛋块，淋出锅，加入一点香油，一粥一饭，当思来之不易。这是大自然馈赠最好的礼物。